从小保护牙，老来不缺牙。校园口腔保健。康康，你怕不怕蛀牙啊？当然怕啊！蛀牙不知不觉的来，而且很麻烦。那你知道有种东西可以预防蛀牙吗？啊，是什么？快点告诉我。是氟化物。哎，什么是氟化物呢？氟元素是以化合物的状态存在于大自然里，适当浓度的氟化物还可以减少蛀牙哦。含糖食物经细菌发酵后会产生酸性物质，它会侵蚀牙齿。氟化物不仅可以保护牙齿，抵抗酸性物质的侵蚀，更可以加速牙齿表面恢复。简单来说，氟化物的作用就是减少牙齿珐琅质的流失，并帮助它的复原。哇，原来氟化物这么厉害啊！那我们要用什么方法才能使牙齿得到它的好处呢？一般来说，我们常用的氟化物制品包括含氟牙膏、氟胶、氟漆、氟定以及含氟的漱口水。其中，氟胶、氟漆要经过牙医叔叔阿姨专业的涂氟才可以，氟定要在牙医叔叔阿姨的专业建议下服用哦。哦，所以学校让我们使用含氟漱口水，就是为了让我们的牙齿更健康啊。对呀。专业的配合厂商把已经调制好的含氟漱口水以桶装的方式送达各校，每桶2公升装，放置于健康中心统一管理。我们每周安排固定的时间，全校一起实施，例如早自习或是课间活动，或者是用餐过后。使用当天，由校护倒置500cc 的公杯，各班代表领取公杯回到班上，再由级任老师倒入每个学童的小杯中，分发给每位学童。每一位小朋友要先准备好漱口杯，还有卫生纸2张或手帕。我准备好了，我要来漱口了。还没啦，我们还要先把鼻涕擤干净，才可以开始漱口哦。哎，为什么要先擤鼻涕呢？因为这样漱口的时候，才不会因为鼻塞没有办法呼吸呀。好，我已经准备好了。小朋友，你们准备好了吗？好了，好了。当你把10cc 的含氟漱口水放进嘴巴以后，请跟着口诀：上上、下下、左左、右右。再来一次，上上、下下、左左、右右。要记得漱满整整1分钟哦。1分钟时间到了以后，请将漱口水吐回原来的杯子，再拿卫生纸擦嘴巴，并且把用过的漱口水集中在前面的水桶里面。小朋友要记得，漱口水不可以吞下去哦。如果有小朋友不小心吞下漱口水，可以喝牛奶做初步的处理，减少氟的吸收。如果还有不舒服，就要立刻到健康中心报告校护。漱完口，嘴巴好舒服哦，我还想再来一杯，让我的牙齿更健康。不行啊，为什么呢？在这里要特别提醒大家，使用含氟漱口水的时候要注意浓度。我们用的氟化钠的浓度是0.2%，建议每星期使用1次，每次用量为10cc。哦，原来还有这么多要注意的事情哦。那漱完含氟漱口水了，我要去吃东西了。不可以，千万不可以！为什么呢？使用完含氟漱口水以后，30分钟内不可以喝水和吃东西，
让氟化物停留时间长一点，而且要长期定时使用，才能更有效地预防蛀牙哦。除了含氟漱口水以外，还有什么能够让我们有效地预防蛀牙呢？我们还可以去找专业的牙医师进行专业的全口涂氟。这是由牙医师视情况来施行，通常是每3个月到半年一次。去牙医院所涂氟之前，小朋友一定要记得先把牙齿刷干净。到了诊所以后，再把牙齿吹干或擦干。全口涂氟可以使用氟胶或氟漆。涂了以后，至少30分钟内不可以进食或者是喝水，这样牙齿表面才能有效地吸收氟化物。那平常我们刷牙的时候，也可以使用含氟牙膏吗？当然可以呀，而且在家长的协助下使用含氟牙膏，再和学校的含氟漱口水搭配，可以有效地减少蛀牙的发生。国小学童含氟牙膏的建议使用量为1个豌豆的大小，也就是大约牙刷2横排刷毛的宽度。如果是幼儿园以及特教班的学生，吃完饭后也要刷牙哦。特教班学生自己刷完牙后，老师还要帮忙刷1次，才能保持口腔清洁。那刚刚是不是还有氟定呢？没错，给小朋友使用的氟定有不同的剂量，必须遵照牙医师的建议使用。晚上刷完牙以后，把氟定含在嘴巴里面，让它慢慢的融化。但要记得哦，氟定不可以和牛奶一起使用，以免影响氟的吸收。哇哦，超厉害的氟化物，能够轻松的帮你预防蛀牙哦。